就想看你们在海边小院抓螃蟹的视频。哇，我看这个大哎！很多人问最近怎么不抓螃蟹了，把蟹笼卖了吗？我们蟹笼没有卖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抓螃蟹的视频。这一次我们抓了总共10几只10家红螃蟹，饵料还是用的鸡脖和鸡肝，蟹笼还是在海里放了一夜。我用这个啊，我简直是天才！有，大的！哇，看到了，下一笼。2个。好，咦，这2个。有，还有小鱼嘞。能多少？你看这个大吧。有大货丰收。看看这一只，哇，这一只好大呀！这是什么螃蟹？我看蟹笼的时候，师哥把后面2个蟹笼拉回来了，下面好好盘点一下。第1笼2个，第2笼6个，第3笼2个，第4笼3个，第5笼2个。其实这次抓螃蟹是去年秋天拍的，当时开海后1个月左右。青岛就叫石家湖，你看是红色的。其实现在海里也有很多螃蟹，但是我们从5月1禁渔期开始就把蟹笼收起来了。不过听说现在大潮时候可以晚上赶海，徒手抓螃蟹捡海螺，让师哥研究一下，准备好需要的装备，改天攻略一下。改天大潮去赶海。